翠兒，怎麼還沒擦完？弄完了趕緊去買菜。你弟今晚帶小易回來吃年夜飯，多買点海鮮，小易愛吃。好，我弄完了就去。爸，瓜子壳扔盘子里吧，你那一块是我刚扫干净的。还管起老子了？你在家不就是干这个的？先找你自己扫去。可是之前我们答应了。妈，你是不是傻？直接给他一套房，还不如先卖了，卖的钱够让他给我餐馆打10年工了。这样他又拿到钱，你们也有人养老了，一举两得。这主意好，还是我兒子有商業頭腦，還是爸媽生得好，不然外面哪裡找這麼好用順手的家生奴僕？姐，怎麼才回來？我們都快餓死了。我剛聽到你說家生奴僕，還有拆遷款是怎麼回事？翠兒，你弟開玩笑的，一家人說個笑話你也當真。如果是玩笑，那我這3年算是什麼？陪你們演的一出苦情戲。你還記得3年前那個除夕嗎？我發着39度高燒暈倒在灶台前，整整1夜，你們就在門外看電視嗑瓜子兒。串什麼舊賬？我們養你這麼大，讓你做幾頓飯委屈你了，白眼狼。好啊，那就說說這3年是誰半夜打電話催我辭職，說你病了沒人照顧，我二話不說辭了高薪的工作，把攢了3年的首付全掏出來給你治病，嫌我呢？那不是你爸摔斷了腿，實在沒辦法嗎？再說了，你身為女兒，照顧一下怎麼了？那我這3年的青春算什麼？行了，姐，大過年的別在這上綱上線，你不就是嫌家裡給你的錢少嗎？行，從這個月起給你漲到5000，夠你花了吧？5000塊。綜上所述，未來公司將佔據行業前3的市場份額。柳翠，年薪100萬只是你的起點。我的好弟弟，你可真大方啊！這3年的賬，咱們慢慢算。我每天5點爬起來做早飯，伺候完你們這群祖宗，再去餐館洗碗端盤子，一個月累死累活拿3000，爸的藥費就2000多，剩下幾百塊要管着一大家子的吃喝拉撒。媽每周美容按摩6000，眼都不眨。弟媳過年金項鏈金手鐲，說買就買。我呢，我過生日僅僅想要個銀鐲子，你們就指着鼻子罵我物質穿地攤貨。行，我也算看清楚了。今天就把賬算清楚，算完我就走。走？你走了，爸媽誰照顧？還有餐館的那一攤子事兒。你不是捨不得我，你是怕失去一個不要錢的免費保姆。記住，那是你的爸媽，你的餐館，跟我沒關係。算什麼賬？你想幹什麼？算算我這3年是怎麼被你們吃乾抹光的。滾！趕緊給我滾！我曾以為犧牲自己成全家人就是懂事，原來懂事只是別人剝削你最趁手的工具。姐，辦房產證差20萬，你先墊上。放心，房產證下來加你名字。房產證上根本沒有我的名字，你們早就知道要拆遷，早就計劃好把我踢出去。讓他走，養條狗還知道搖尾巴呢。媽，別激他，他真走了，拆遷的事兒萬一去鬧……怕什麼？房子都在你名下，他能翻起什麼浪？爸媽，聽說老房子拆遷了，你們打算怎麼分？誰跟你說的？沒影的事兒，就算拆了，你一個女孩要什麼房子？嫁人就是外姓，便宜別人。所以我還沒開口，已經是外人了。姐，你別聽外人瞎說，就算拆也就賠個幾十平米。 5套，老宅300多平，違規操作多報面積拿了5套，120萬一套。你怎麼知道？我不光知道這些，我還知道房產證的錢是我出的，寫的是周易一個人的名字。我還知道，你們從始至終就沒想過給我留一條活路。姐，你到底想怎麼樣？不就是想要房子嗎？我給你一套還不行嗎？我不要了，你們的房子和錢我都不要了，我只要你們欠我的163萬。163萬，你怎麼不去搶？工作第1年給周易開店35萬，婚房首付55萬，彩禮38萬，辦房產證20萬，還有這些年的伙食15萬，加起來163萬。柳翠，你真狠！B，
家生奴僕差遠了。你非要你弟弟死吗？163万，我们把老骨头卖了也拿不出。你们不是有5套房吗？那是给你弟弟买房子的。周易，你不是说钱都是爸妈给的吗？怎么变成你姐掏的了？我告诉你，彩礼钱我早花完了，这笔账你别想让我还。5套房都在周易名下，他倒好先欠一屁股债。够了，都给老子闭嘴！不是一家人不进一家门，我才是那个外人。这是我和你爸的养老钱，40年，本来是留给孙子的。给他，让他拿着这钱滚！163万，一分不少。从今天起，你不是我姐。这是协議，錢還清後，我不再承擔主要贍養職務，父母的養老由周易全權負責。簽字。你他媽的！不簽也行，明天我們就走法律，你們自己看着辦。从今往后我们就當沒這個女兒，以後我們享福住大別墅。我看你離了我們有什麼出息？白養你30年，白眼狼不得好死。新年好，大家都想你了。你家裡還好嗎？如果我想回公司，公司還會要我嗎？真的嗎？原來命運要你失去的東西，會以另一種方式還給你。開玩笑，哎，你好，劉姐，劉姐，這裡。歡迎回來。回來就好，你的工位還留着。醜話說前頭，這3年行業變化很大，試用期3個月，拿不下來，我也保不住你。請張總放心，我會留下。好了，不要這麼嚴肅，這就是特意給你留的。聽說以前還是咱們公司的骨幹，那是3年前，現在行業翻了幾輪了，他都脫節3年了，跟得上嗎？別是來混日子的吧？沒事的，沒事的，這麼久了，有質疑很正常。好。3年前離開時，我以為再也回不來了。現在站在這兒，我要讓所有質疑的人閉嘴。我建議這次華東市場的推廣，不打價格戰，打服務戰。競品現在的平均響應時間是4小時，我們能做到2小時。在3個關鍵中轉節點引入智能分揀系統，初期投入不到50萬。但整體物流效率能提升1倍，響應時間壓縮到2小時以下。這個思路3年前可能管用，現在市場上早就有3家公司在打服務牌了。你這個差異化在哪兒？難不成人家都是傻子，不會做優化？你說的那3家公司，沒有一家能做到2小時響應，他們的服務牌都是喊口號，實際響應時間最快的也要3個半小時，這就是我們的差異化。這個方案你做了多久？3天，每天睡4小時。從今天起，華東市場交給你，小王，你配合他。劉姐，這是華東區3家供應商的資料。張總讓我配合你整理。這3家的報價都偏高，尤其是物流這塊，比市場價高出15%。小王，你跟他們接觸過嗎？我就是按之前的流程走的，沒細看。之前的流程有漏洞，
现在得重新谈。你跟我一起去见供应商，把价格压下来。可是张总说让我配合你就行，没让我去谈啊。配合不是打下手，是并肩作战。这个项目做成了，你也有功劳。好，我听刘姐的。刘姐，你太牛了！小王那家伙以前可傲了，现在对你服服帖帖的。职场上，实力才是硬道理。对了，刘姐，我听说你家里那边好像在找你，有个男的来公司前台打听你的消息。长什么样？戴个金链子，看着不像好人。前台没告诉他你在哪个部门，他就走了。周毅，看来你还不死心。张总，柳翠，马上来我办公室，有个急事儿。好，我马上到。张总，刚才华东区最大的客户打电话来，说对我们的新方案有疑虑，想取消合作。张总，给我半小时，我跟客户直接沟通。这个客户很难搞，你确定？我确定。好，我相信你。喂，王总您好，我是柳翠。周毅果然来了。柳经理，不是我不给你面子，你们公司换了一茬人，我信不过。2小时内看不到让我满意的整改方案，这合同我们就作废。来不及做新的，就做旧的优化版。把他最在意的物流损耗率数据单独拎出来，做成对比图。圆圆，你负责找这3年的行业平均数据。小王，你联系仓储部，我要他们承諾的最低損耗率。好的，劉姐。发過去了。柳經理，有點意思，這個損耗率控制方案比我預期的還要好。合同我簽了，下周見面細聊。柳翠，幹得漂亮，我就知道沒看錯人。劉姐，樓下那個男人硬要闖進來，說是你弟弟，保安快攔不住了。我知道了，給我5分鐘。柳翠，你給我滾出來！拿了家裡的錢就跑，你還要不要臉？周毅，這裡是公司，不是你撒野的地方。喲，終於肯露面了。媽說了，要麼回家給小姨當保姆，要麼把這幾年攢的錢都交出來。喂，110嗎？這裡有人在公司鬧事，擾亂辦公秩序，請派人來處理。你敢報警？我是你親弟弟。從我走出家門的那一刻起，我和你就不是親人了。3年前我重情重義，任由你們擺布，現在誰也別想再欺負我。劉女士，作為家屬，你們回去要好好溝通，化解家庭矛盾。警察同志，我們沒有家庭矛盾了。從法律上講，我們已經分戶，經濟也完全獨立。今天是他單方面來騷擾我。翠兒，你怎麼能把你弟弟送進派出所？他可是你親弟弟呀！他不是我弟弟，是你們用來吸我血的。媽知道錯了，你弟弟欠了高利貸，天天有人上門逼債，你爸也吃傻了，媽沒辦法才來找你啊。他的債他自己還，我的錢是我用尊嚴和血汗換來的。還有3年前，你也是用一樣的說辭騙我回去。
刘姐，张总說晚上給你慶功，大家都等着你呢。劉姐，之前是我有眼不識泰山，說話衝撞了你，這杯我乾了，以後你說往東，我絕不往西。過去的事兒翻篇了，以後大家並肩作戰，一起把業績做上去。刘姐，剛才張總看你的眼神可不一樣哦，咱們公司多少單身女青年盯着張總呢，你可得把握住機會啊！瞎說什麼呢？張總是惜才，別把人想複雜了。柳翠，這麼晚了不好打車，上車吧，我送你回去。今天累壞了吧？看你一直喝橙汁，胃不舒服。沒有，只是不太能喝酒。今天謝謝張總，也謝謝大家。該說謝謝的是我。3年前你走的時候，我就覺得可惜。現在你能回來，是公司的運氣。又剩這麼多菜，當初我就說這地段不行，你非不聽，讓我辭了好好的工作來幫你。現在流水一個月比一個月差。行了，天天念，天天念，你煩不煩？账上现在還有幾個子兒，馬上要交房租了，錢從哪兒出？你說啊！老闆，供貨商剛才打電話催款，說再不給錢，明天就停止供貨。要是再不結清，就要去法院告我們。兒子，王阿姨說認識個律師，要不托人問問，能不能想想辦法把你姐那錢要回來點兒。周老闆，你那房子什麼情況，你自己心裡清楚。現在上面查得嚴，你那偽造的材料早就有人舉報了。你要是能出這個數，我幫你擺平；出不起，你就自求多福吧。200萬，我現在拿不上，我真的拿不出來。1周之內，過失不候，你自己想清楚。拿着，小易，姐供你，你好好讀書，以後出息了，姐就跟着你享福。姐，我是不是從那時候起就開始欠你了？而且是我這一輩子都還不清的債。周毅，你涉嫌在拆迁補償項目中行賄、偽造公文材料，現在依法對你進行傳喚，請跟我們走一趟。你摸老公犯了什麼法？你們放開他！涉案數額巨大，情節嚴重，請你冷靜，不要妨礙公務。媽，我走了。周易的事我早知道了，那是個無底洞，我不想跟着他一起死。连個饅頭都拿不中，你還有什麼用？以前這時候，翠兒早就做好晚飯了，菜擺一桌子，有你愛吃的紅燒肉，有周易愛吃的糖醋排骨。她一走，這個家連頓熱乎飯都吃不上了。到了北京就能見到翠兒了，她不會不管我們的，她是我們的女兒，她不能不管。某互聯網企業上市後股價大漲，副總裁柳翠身價再度飆升，成為商界新貴。
阿姨，請問您找誰？找柳翠，她住这里吧？我是她媽，她親媽。刘女士说了，如果你们没地方住，她可以帮忙安排酒店，但是现在真的不方便见你们。他连见都不想见我，连亲自送钱的机会都不给我，他是真的恨我，恨到这个地步了吗？不是，我生了你，你必须養我。刘總，樓下有人拉橫幅喊您的名字，好多人圍着拍視頻，已經影響公司形象了。你們去忙吧，大方向沒有錯，注意細節就行了。劉總，要不要叫保安把他們轟走？或者我讓公關部處理一下輿情？不用麻煩您，這是我的家事，我自己會處理好。好。公關那邊的話，我替你去打聲招呼。好，謝謝張總。小事而已，談不上謝，去吧。3年前，你們把我趕出家門那天，指着我的鼻子說我是掃把星，是討債鬼，是柳家的奴僕。你們簽了斷絕關係的協議，把我所有的東西扔在大街上，說以後再也沒我這個女兒。那份協議我律師存着，公證過的。要不要我現在調出來，給在場的各位念念每一條你們簽過字的內容？至於贍養費，我每月按時打到法院指定的賬戶，500元整，1分不少。那是法院判的金額，有問題你們可以上訴。媽，這是我最後一次叫你媽。今天我不追究你們擾亂公共秩序的法律責任，就當還你們生我養我的最後一點情分。從今往後，如果再有一次，我會用法律手段追究到底，說到做到。這是正式律師函。如果你們再次到劉女士的公司或者住所進行騷擾，她會正式起訴你們。稍後我會一一陳述。此外，劉女士還保留了反訴的權利，包括當你們裝病騙她辭職造成的收入損失，以及長期的精神損害賠償等等。經過初步估算，反訴金額在500萬以上。500萬！她是我們的女兒，我們跟她算賬天經地義。法律上，父母與成年子女之間不存在天經地義的經濟所有權，尤其已有法院判決明確了贍養義務的金額。劉女士每月的打款記錄都在，分文不差，她已經盡到了所有的法律義務。我建議您理性接受現狀，柳翠也沒有完全斷絕贍養義務，已經是基於人道的最後考慮了，不要再套支她僅存的一點點善意。法官，我們養了他快30年，供他吃穿，供他上大學，連每月幾百塊的贍養費都不肯多出。這是被告過去10年向原告家庭轉賬的全部銀行流水。這是3年前雙方簽署的斷絕關係協議，明確約定被告不再承擔主要的贍養義務，雙方簽字按了手印，且經過公證處公證。這是法院判決周毅承擔主要贍養責任的法律文書。原告方有兒子作為法定的第一贍養人，所謂的吃不上飯，純屬虛構。另外，原告曾惡意在被告公司門口公開侮辱被告，嚴重侵害了被告的名譽權和正常工作。我們保留了完整的視頻證據，並保留反訴的權利。本院判決如下：
被告柳翠每月支付贍养費500元整，維持原判。原告的其他訴求缺乏事實與法律依據，本院不予支持。本案訴付費由原告承擔。柳翠，你真的不認我們了？媽，是你們早就不要我了。没想到是你来看我，我还以为你不会来。我也没想到，我本来也不想来。爸媽他們還好嗎？爸在養老院，媽在社區做保潔，我每月打贍養費，夠他們基本生活。小易，姐發了獎金給你買鞋，好好打球，別捨不得穿。姐在北京挺好的。這是我姐給我買的。姐，那雙籃球鞋我還留着。那天在門口，我說那些話，我那時候鬼迷心竅了，我……不用道歉，已經過去了。今天來是和你說一件事兒，這是你出獄之後要承擔的贍養責任判決書。我給的錢只夠爸媽的基本生活，剩下的你來承擔。3年前的除夕夜，我坐在北京西站的候車室，身上只有一點存款和一個破舊的行李箱。那時候我以為被家人拋棄是這輩子最痛苦的事。後來我發現最痛苦的不是被拋棄，而是連我自己都放棄了自己。今天站在這裡的，不再是當年那個為了家裡犧牲一切的柳翠，而是一個在廢墟裡重新把自己養了一遍的柳翠。我們不需要強迫自己去原諒那些傷害過我們的人，只需要學會不再讓他們繼續傷害。不是誰家的家生奴僕，不是誰家的提款機，更不是誰家的免費保姆，我們是我們自己。每個來找我們的女孩，都曾經是那個站在門口，聽到親人叫自己家生奴僕的我。我們不需要原諒，只需要不再讓他們繼續傷害。基金會的下鄉考察項目，時隔3年，這還是第一次回到老家。媽，你老了，老得我差點認不出來。但你知道嗎？你在垃圾桶裡翻的每一個瓶子，都不及當年您兒子在我身後說那句家生奴僕來的痛，都不及你發的那條朋友圈說我是晦氣來的痛。媽，不能怪我，不能。姐，新年好！這3年我失眠的次數比過去30年都多。以前我覺得你在發瘋，現在我才懂，那是你在求救。我知道對不起這3個字太輕了，這輩子我可能都沒資格求你原諒。我只是想告訴你，我終於懂了。有些道歉來得太晚，晚到已經沒有任何實際意義。我不是原諒你周易，我只是終於不需要再花力氣去恨你了。姐，我在裡面報了個自考班，已經考完一半了。以前總覺得做生意就是鑽空子走捷徑，現在才明白，路得一步一步走。等我出去，我想重新開一家餐廳，不加盟，不搞那些虛頭巴腦的，就做最實在的家常菜，乾乾淨淨做生意，憑手藝吃飯。想法不錯，等你出來再說吧。姐！這4年我想通了很多事，真的。等我出去，我會把他們接過來，我會盡我的責任照顧他。以前欠你的，我知道這輩子可能都還不清了，但我會慢慢還，用一輩子去還。我知道你可能永遠都不會原諒我，但我會努力做一個像樣的人。血緣是剪不斷的藤蔓，但親情或許需要推倒重來，重新生長。
也許有一天，我們可以像陌生人一樣新認識彼此，但不是現在，還不是現在。阿姨，贍養費到了，還有你女兒捐贈的120萬康復項目也啟動了，也說了讓我照顧一下你老伴儿。院長说了，這次一共捐了120萬，以後院裡所有癱瘓的老人都能用上最好的設備。你女兒真是個大善人。我以為贏了半輩子，最後卻輸得一敗塗地。我教會了她狠心，她卻用這份狠心活成了我高攀不起的樣子。翠兒，媽錯了，媽真的知道錯了，對不起，真的對不起。刘女士，我们之前的康复設備確實太老舊了，很多老人都缺乏專業的器械，康復的效果很不理想。您捐的那些設備可幫了我們大忙，劉小姐十分的感謝你的支持。沒事，這只是盡自己能力幫了一點。您認識柳叔叔嗎？不認識。我們繼續吧，看下一個地方。好，來說說，張嘴啊！柳小姐，真的很感謝您的幫助，沒有您，這些老人也不會享受到全新的器材。院長，這我可不敢當，只是盡了一點綿薄之力了。爸，再見，這都是當初你們逼我的。真正的破局，不是打破別人的天花板，而是重塑自己的地基。謝謝大家。劉總，您的故事讓我很受觸動。我們基金會正在籌備一個公益項目，主題是讓寶貝有個家，非常希望邀請您做聯合發起人。這是我的榮幸。董事會剛剛全票通過，從今天起，你正式成為公司的合夥人。這是3個點的期權股權，另外海外市場的拓展計劃，董事會也批准了，由你全權負責。張總，當初我辭職離開的時候狼狽不堪，您完全可以不讓我回來，甚至不用記得我。為什麼？你知道我當初面試你的時候問了什麼嗎？我問，如果有一天你最信任的人背叛你，你會怎麼做？你當時的回答是，我會證明背叛我的人不值得我停留。後來你又用行動證明了另一件事，從零開始並不可怕，怕的是不敢開始。柳翠，公司需要的就是這種不服輸的韌性。感謝張總的認可。從大年30被趕出家門，到今天坐在這裡簽下股權協議，這條路我走了整整5年，每一步都疼，但每一步都算數。翠兒，媽求你了，救救你爸！你爸在 ICU， 醫院要交20萬才能做手術，媽實在拿不出來，媽真的沒辦法了。你個掃把星討債鬼，白養你這麼多年，真是白眼狼，不得好死！以後我們跟着周易搶福住大別墅，我看你離了我們有什麼出息？你當年說以後跟着周易享福住大別墅，周易呢？他在牢裡。小易呢？你們不是給他買金項鏈、金手鐲，說他是柳家的功臣嗎？說他給你們生了大孫子嗎？跑了，早跑了，他跑了，帶着孩子跑了。所以你來找我，不是因為想我了，不是因為後悔了，只是因為沒人可以找了。
只有我了。这钱直接打到医院账户，手術費、住院費、後續的康復我全包，但有條件你聽着，以後任何事兒通過律師聯繫，這是我的底線。對不起，翠兒，媽真的錯了。媽，您不是知道錯了，而是走投無路了。走吧。医生，我老伴儿怎么樣了？手術很成功，再晚送2天可能就沒了。你們做家屬的要多注意老人家的術後護理，他年紀大了，恢復起來慢。阿姨，劉總讓我轉告你，錢他都付了，讓你別擔心。還有，他說等叔出院，他會安排最好的康復中心，不用擔心錢的事兒。助理，你說一個人要錯到什麼程度，女兒才會連親生父母都不想見？阿姨，這是你和劉總之間的私事兒，我不知道該怎麼回答。我這幾年總在想，如果那年除夕我沒發那條朋友圈，如果我沒說那句晦氣掃掉了，是不是就不會走到今天？阿姨，我就先走了，明天我還有事兒。真是辛苦你了，你是一個好孩子。終於把這麼多年的晦氣掃掉了，以後享福嘍。說得對，媽，以後我讓你住大別墅。翠兒，媽錯了，媽真的錯了，請你原諒我吧，媽發誓會對你好。這是劉女士擬定的定向資助協議，她會承擔您和柳先生今後全部的醫療費用以及基本的生活保障，這筆金額遠超法院判決的每月500元，但有附加條件。從今往後，所有聯絡必須通過律師中轉或者擅自聯繫本人，包括但不限於電話上門、去他公司委託親友傳話等等。每個月的1號資助到我這裡。我能見見他嗎？就見一次，我想跟他說句對不起，就一句。劉總，劉女士現在在我這裡，她看完了協議，想問能不能見您一面，當面說聲對不起。告訴他不需要。不是所有的對不起都配得到回應，有些傷害造成了就是造成了，我不恨你，但也做不到原諒。簽了協議，好好生活吧。抱歉，你也聽見了劉女士說不需要，她說不是所有的對不起都配得到回應。麻煩你幫我轉告他，謝謝他。還有，我很對不起他，我知道這樣換不回他的原諒，但這我還是要說。好。您的話我一定帶到。姐，我拿到了餐飲管理和經濟學的雙學位，所有的科目我都一次性考過了。以前覺得讀書沒用，現在才知道腦子裡有東西，心裡才不慌。打算做什麼？開一家小餐館，不加盟，不搞那些虛頭巴腦的，就做最實在的家常菜。名字我都想好了，叫重新來過。姐，你感覺是不是有點土？姐，等我出去，我想把爸媽接過來照顧。以前欠你的錢我會慢慢還，欠你的情分我也會慢慢補。我知道你可能永遠都不會原諒我，但我還是想試試，給我一次改過的機會，可以嗎？探視時間到了。周易，我不求你馬上變成什麼樣，但既然叫重新來過，就別再走老路。名字不土，挺好的。爸，我捐贈的設備你正在用，我付的錢你也正在花，護工把你照顧得很好，比我當年做的還要好。可是我還是不想叫你，我還是沒辦法像以前那樣喊您一聲爸。柳小姐，柳小姐，您來了，快進來呀！我那一下輕的幾乎看不見，卻像是用盡了我全身的力氣。也是給這段父女緣分畫上的最後一個句號。看來出獄後她胖了不少，頭髮也留起來了，看起來比在牢裡時精神得多。店面不大，看来最多只能放8張桌子。重新來過，這個名字挺好的。姐，
欠你的錢我已經存了5萬，不多，但我能慢慢還。以後每個月我都給你打一點。先好好開店，錢的事兒以後再說。我沒有說不用還，也沒有說原諒你了，但我相信這句話已經比任何原諒都更讓周易激動。明天我有一個年度盛典，你有時間可以來看一下。好，姐，我一定回去。 6年前的除夕夜，我拎着行李箱，被最親的人趕出家門。他們說我是家生奴僕，是掃把星。我在公園的長椅上坐了一整夜，看着別人家的煙花，哭乾了這輩子所有的眼淚。那時候我以為被拋棄是這輩子最慘的事，後來才發現，最慘的不是被拋棄，是連我自己都信了他們的鬼話，信了我不配擁有更好的，信了我活着就是為了伺候別人。今天站在這裡的是柳翠。 是我自己，把自己重新養了一遍。我想對所有還在深淵裡的姐妹們說：你不需要完美才配被愛，你不需要犧牲才配被尊重，你不需要等誰來拯救你，因為你比想象中強大10000倍。從今天起，基金會啟動破繭計劃，為所有像曾經的我一樣被原生家庭困住的女性提供法律援助、職業培訓。 姐，你怎麼來了？今天不忙嗎？路過，給你帶了椒鹽皮皮蝦。姐，等我賺夠錢了，第一件事就是把欠你的錢還給你。那第2件事呢？請你來我店裡，還有爸媽一起吃一頓我親手做的飯，10菜1湯，全部自己來。窗外，北京的午後陽光正好，行人來來往往，每個人都有故事，有的故事剛剛結束，有的故事才剛剛開始。